我们是新北市哈，西班牙水花园717坪呐、啊，那范围4000多坪，当然社区大哈，人多嘴杂嘛，但是我们能够去 handle 啦，就是不管住户有什么东西，我们会一一跟他们讲，而且解释，而且我们社区哈最可难能可贵是我们还有温泉泡温泉的哈，还有游泳池。还有我们的那个韵律教室，什么多功能，我们都有，哎，设计，这就是吸引社区的地方，住户的地方啦，哎，是。还有我们有接驳车，对那些上班族人很方便。